近日，是已故男星乔任梁的34岁名旦乔任梁已经离开了5年，但粉丝跟好友都没有忘记他。乔任梁父母在乔任梁坟前布置了儿子最喜欢的粉色气球和各种粉色装饰，周围摆满了粉丝送的鲜花，上面还有手写的卡片，非常贴心。陈乔恩更新社交软件为已故好友乔任梁庆34岁名旦，陈乔恩晒旧照称这是拍摄《放弃我抓紧我》时的合影，两人在房车内戴着墨镜，露出灿烂笑容，回忆拍戏间两人的趣事，并表示乔任梁十分热心肠。陈乔恩同时写道，想起你的时候已经不悲伤了，人应该被记住的是存在的时候曾经带来的温暖。生日快乐，我远方的朋友，我们终会有再相聚的那一天。虽然乔任梁不在了，但是他做过的事，陈乔恩永远都会记得，羡慕这样的友谊。